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高雄这样发生枪击案，51岁查甫人着5枪死亡，警方判断有可能是这部所引起的，即马锁定车辆全力追查。台中丰原一间阿爸店本个月发生食物中毒的案件，受害的人初步估计有350人，业者强调会负责甲赔偿。台湾人满18岁就会使转公投票，根据中选会资料，这届后三公投头一届转票的都有超过75万人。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2中道新闻，我是麦尚莹。头先要带大家做伙来关心的，就是这高雄左营今仔日早起发生一桩枪击案，这是51岁的查甫人拢总身躯是着5枪，明显死亡。警方初步判断有可能就是这部所引起的。这凶手呢，伫开枪了后是随驶车浪港去，目前已经锁定车辆，全力来追查。命案现场已经有封锁线、涂骹、枪支壳也拢做记号。高雄左营区文学路附近22早起7点发生枪击案，警方接到报案赶到场，51岁姓罗的查甫人已经倒伫咧家己厝前的车路边，明显死亡。有民众讲，透早有阿送来运动，听到有人拿走拿法救人，过来就听到几啊声枪声，死者就倒落去啊。附近有住户讲，死者出入定定驶无共款的车，感觉真奇怪。不过嘛有住户对死者印象真好，讲伊若拄到人，拢会小酒问。我看到就是他跟他老婆小孩，然后就是他家也没什么人来，就很单纯，就是看到他们在就是遛狗啊，然后跟刷外面的地这样子，然后他人碰到都很和善，他见到谁都会打招呼。常常看他开不同的车子，就是像有 BMW 啊、Toyota 的啦，然后越野车啊，然后宾士的，反正不同的车种。我不知道他从事什么工作。死者身躯顶拢总着5枪，包括头壳红棍、腹肚拢有空碎。警方表示，死者因为犯早起甲切刀当咧互通缉，警方推测2人可能有这部纠纷。凶手先将车挡伫公园附近的停车场卖国，等到死者出现，就先开4枪，后来佫开8枪，看到死者倒落去了后，就随开到这台白色的轿车逃走。目前警方已经锁定犯案车辆，全力追查当中。目前已经有锁定1名，他等于说还后续是否有接应的部分，还在做后续的厘清。是否有接应这个是不确定。是，所以还是持续在调一件事情。很有可能他自己开车。也有可能。因为命案现场是主题区，民众讲警察局就伫附近。光头白日发生枪击案实在真恐怖。警方强调，因已经将押向手走路的路线，同时调阅沿路的监视器，全力追查当中。记者柯家朱超用高雄场报道。好，除了这枪击以外，还佫有毒品的案件。这是云林的警方咧，因是查到一个集团咧卖这个松狮分弹甲毒品的假皮包等等。这主嫌是一个29岁姓范的男性，另外这嫌犯还佫有饲6只猫仔，那像就是要用这猫仔的味，甲这毒品的面甲卡没过去。专案即马是照毒品危害防制条例移送侦办，也来审押核准。警方到涉犯查甫人设处所在，查扣依托米兹原料、毒品甲皮包等。最近，云林警方接到清楚表示，29岁涉犯的查甫人，为今年初开始制造甲分装依托米兹俗称宋狮烟弹，伫云林县内底咧卖，每一摆交易金额卡不到超过10万。在嫌犯的出租套房进行攻坚，当场逮捕犯嫌，并查扣依托米兹烟油约3000公克，毒品咖啡包800余包，大量分装瓶约1万个，空烟弹壳8000余个等分装工具，以及贩卖不法所得现金新台币520余万元。警方表示，专案小组经过长时间修正，分别伫今年1月、2月、甲6月执行3摆查缉行动，溯源4人逮到5个由头，最后锁定贩毒集团带头人涉犯的查甫人，将抓到。厝内也查到6只猫仔，疑似用气味暗看分装毒品的味。气味的，像水蜜桃，刚才提到的水蜜桃、蓝莓相关的毒品的味道，
所以他除了本身喜欢这些猫咪，那也透过这个猫咪有气味来压制这些分装过程产生的味道。今年上半年1月到7月的成绩就已经提升到131件131人那同时呢，制造、贩卖、运输也有25人了所以我想还是要努力积极去查缉。警方表示，这摆查到原料超过已经制造3万了送式烟弹，时单差不多5800万。好加再被查到，再含依照涉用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等罪去送提检署侦办各项婚姻地方法院，申请企业进行核准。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这丹那市风台过了呢，已经过外月的时间啦，也毋过呢，台南市中西区五回街有一搭老公寓呢，这大门的铁片到当时也未修复，所以真侪人是因为安尼来受伤。公务局表示讲，会辅导社区来申请到灾害救助金来修复，目前是先设告示牌，防止有个人来受伤。台南中西区五回街这个公寓的入口顶悬呢，夹一个铁片，因为风灾和大树地着，规片铁片有一半垂伫人行道顶悬，就亲像这身悬差不多780公分的人，无细致就会互铁片刮伤。风灾到即马已经过去5外月，到即马拢还未修好，也造成真侪人受伤。是我自己也没有看路，是也没有注意到。对，然后就不小心撞到了。跌了啊？哦，跌了。没毛。哦。就是政府，因为这是政府会补助，可是政府一直都是有一点一直在拖，因为上次就是这样子，整个树就是砸下来。提出迄时阵大树倒落去的相片，因为无法度制载大风，直接倒向边啊，也互真侪人惊一跳。台南市公务局接到通报了后，也派人去检查，因为老公寓无管理委员会，也无人通报防灾受损。目前公务局先协助当地住户申请丹那市灾害救助金。我们现在在辅导公寓大厦来跟我们申请慰助金，来修复这个屋顶。那目前我们也先把这个安全措施会加围起来，后续会照损害面积补助修复。目前公务局先设告示牌，防止有人受伤。另外，后续相关申请流程也派人协助办理，来保障路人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8月23，除了这玉山灯泡公投以外，也阁有7个立委的罢免案。中选会是来公布，这届投票的人数呢是拢总有2000多万人，其中第一届登票的就有75万。而且提醒民众咧登票的时阵，就爱查身份证、影仔，也阁有投票的通知单。那准伫现场呢有公开来点票，互人看，安尼上当是罚到20万。玉山1日公投7位立委罢免案在8月23举行，中选会公布这届投票人数拢总有2000多万人，其中第一届投票族群有75万人，全国拢总设置17832个公开投票所。另外，针对网络有谣言，讲若是无选票通知单是无法度投票的，中选会也澄清，只要满18岁摕身份证就会当去投票。如果没有收到投票通知单，符合投票权人资格者，仍然是可以来进行投票的。中选会也提起投票日记查身份证、影仔、投票通知单到指定的投票所，千万袂使甲公投票、罢免票查出去，若无会罚1年以下有期徒刑、万5块以下罚金。另外，若是踢破公投票，上当会互人罚万5块；若是违规点票互人看，上当是罚20万。那如果把罢免票或公投票吸出投票所，那这是有刑事责任。中华电信在这边所负责的是一个计票汇整的一个过程，那这些计票汇整的程式都是经过严谨的一个稽核过，好，这个确保这个系统资讯系统是没问题的。这届为着要确保公平计票，中选会也头届和中华电信合作，第一届用电脑计票系统。中选会强调，规个过程拢是公开透明，线顶也会公布查询。记者陈选王兴忠台北报道。这民国112年公投修法了后呢，即马满18岁就会使来转公投票。根据中选会资料，这届玉山灯泡的公投案，头一届转票的都有75万人。新闻带大家做伙来看，这些少年人到底安怎想？
公投法伫112年修法了后，满18岁就会使参与公投。中选会公布，即届8月23日3点派公投，有75万人是头一届投票。即个头一届公投的少年人也真关心公投对台湾未来影响。有人认为核能发生灾害几率真低，所以应该支持核3点派。也毋过，有人认为核废料也无好的处理方式，不应该改用核电。核能的这种发电吼。绝对是袂使安尼黑白来的，所以其实伫这个建筑啊，也是讲伊咧设计这安全的规范，其实我是感觉是拢足焦整的。最后你得算电棒啊，你遐核能废料要放对，这嘛是一个上大的问题嘛，因为大家人拢无想要。甲核能废料放伫你家己厝顶附近。这个少年人表示，因拢会和朋友做伙讨论这个议题，提出无同的观念，互相交流讨论。嘛有人会使用社群媒体，甲和核3有关系的新闻分享给身躯边的朋友，希望大家更加了解这个议题。像我就是会用一寡社群平台，敢若是面册，也是 IG， 还是 Line， 去分享一寡资讯，互大家知影讲这届公投是要投啥物。即届8月23號的公投嘛，大家去了解，去出来投票，不管是反對也是同意。少年人也用少年人的方式，鼓励朋友愛出來投票，替8月23核3點派的公投投關鍵的一票，為家己的未來做主張。今日中選會嘛發布影片，提醒頭一屆投票的人，愛記得帶身份證、囡仔和投票通知單，才袂被走一抓，損害到家己投票的權利。記者魏宗林、曾俊佑台北報道。伫家己的太陽能供電幫呢，是因為頂個月這丹那市風台雨掃歹10萬外地，其中伫個義德鄉的產業道路，即馬還佫會當看到真儕歹去的供電設備。嘛，因為這業者呢無照規定伫個19進前甲清理好勢，所以前後後加起來已經互環保局甲罰到900萬。工作人員操作機具無用來清理，因為丹那市風台造成損害的供電設備。伫嘉義縣義德鄉新莊地方地邊仔的產業道路。然後也是看得到，因為風台歹去，但被處理的供電設備。我們這6個滯洪池那個面板的數量大概有37.5萬片。那這次受損的大概是我們推估大概有10萬片的太陽光電板受損。嘉義縣環保局指出，風台已經離開5個月，損害上嚴重的布袋新聞地方池，嘛攏已經完成清除。目前只剩義德新莊地方池的邊仔，還有3萬多片的供電設備也未處理。本县环保局跟环管署就是一同去复验了现场还没有清理完成本局打算再开发300万并限期改善本局将要求该园艺公司尽速清理完成。环保局嘛表示，新庄地方这间供电业者其实计共有2个所在拢咧处理废弃的供电设备。环保局为开始到今已经针对因处理的方式，陆续开发3届，经验已经累积到900万。有要求业者28號之前要完成清除，無會繼續來開發。記者林慧婷嘉義報道。高雄有一間24點鐘的紅仔冊店，有人客呢是倒佇個包廂內底死亡。根據調查呢，這個死者是自頂禮拜5日來到這個拜四，人攏無離開。其實伊捌通知過這店員要繼續來做時間，後來人就安尼死去啊。這死亡原因還閣需要調查。大門大暫停營業的紅仔冊店，小林所有真濟民眾過來，才發現講無開。請假你們是要來？對。日早起，這間在新興區的紅仔冊店發生不幸的意外，員工在包廂內面發現一個消費者倒在塗骹，較緊報警察。警消接到通報到現場的時陣，發現這昏去的查甫人已經無喘氣、無心跳，明顯死亡，無送病院。劉男身上亦無可疑傷勢，初步研判無外力介入，後續依規定通知家屬並報請地檢署檢察官相驗。到落來，警方調監視器做調查，發現講這個查甫人是訂來這間店的老人客。15開始是包機中的一間包廂，在內面使用網絡。上尾一擺和店員的對話是在19個透早，通知講伊要繼續加時間，一直到21個透早，店員主動甲問講敢要繼續留佇遮，煞無人回應。甲包廂的門拍開，才發現講伊倒佇塗骹，期間並無發現講伊離開紅仔冊店。對19到21個透早嘛無人入去包廂，已經通知家屬報請地檢署驗屍。4個小時200塊。還 OK 啊，因為他這邊又可以喝東西，又可以玩電腦、看漫畫，其實還不錯。
红仔菜店是24点钟营业，提供独立的包厢，会当洗身躯嘛会当食物件，以1点钟来算钱。民众感觉真利便，嘛有人会选伫遮过暝，顾着消费者的权益和安全。经发局讲，逐礼拜会执行200个联合稽查，对象是包括电动间、特定行业、夜店和资讯休闲业。今年一直到7月为止，因已经稽查784间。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带大家来看，这美国总统 Trump 是出面来敲击俄乌停战，也毋过这昨晚呢，这罗西亚刷过向乌克兰的西部来发动无人机甲飞弹的攻击，上无是1个人死亡，15个人受伤。看起来这俄乌战争要收煞是无遐尼简单的代志。这拢厝大火了，消防员灌水拍火，不过已经袂火啊，规栋厝拢烧了了。这也烧甲剩车架啊！罗斯亚用574台无人机、40个飞弹攻击乌克兰西部，伫咧瓦匈牙利边境的一间美国电子工厂也被攻击。We want President Trump to see, to understand that Russia is destroying American business in Ukraine. 罗斯亚国防部讲，攻击的目标是乌克兰军工企业有无人机工厂、仓库、飞弹发射场，甲乌军一级别所在，并无针对平民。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强调，这笔轰炸有美国工厂被攻击。До речі, американське підприємство виробника електротехніки і це побутові електроприлади, нічого воєнного. 即讲罗双方分别伫咧乌克兰东西部展示军事成果。乌克兰的影片显示因夺回顿内刺客，俄罗斯也提画面证明因摕到乌东的村庄。这款代志拢是发生伫咧美国总统川普伫咧北京主持和平谈判，伊国家罗斯亚总统普京通电话了无几天。罗斯亚讲要谈会使爱照步来，泽伦斯基是指控普京一直拖时间。Не заинтересованы в устойчивом, справедливом, долгосрочном урегулировании. 有一位美国官员讲，国务卿卢比欧2日会甲欧洲各国的安全顾问进行电话会议，讨论乌克兰未来安全保障的议题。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来看，即马美国甲欧盟呢已经达成贸易协议，双方是来同意对大部分欧洲出口的商品呢，包括着药品也是半导体等等，是会扣15%的关税。另外，这欧洲的汽车要出口去美国，一寡条件伫咧讲好势了后，这关税嘛是同款会降。也那这欧盟也会扩大对美国的投资，预计9月初1就会实施。欧盟甲美国伫布鲁塞尔公布协议细节，甲美方对欧洲商品的关税限缩伫15%。欧盟贸易专员塞夫科维奇形容这是美国互因任何一方上优惠的待遇。This is the most favorable trade deal the U.S. has extended to any partner. A wide range of sectors, including strategic industries such as cars, pharmaceuticals, semiconductors, and lumber, will benefit.不过协议要实施有前提条件，美国要求欧盟爱先通过立法，甲对美国的工业品，包括农产品，像讲水果、猪肉、野牛肉、甲电豆仁这出口关税降到0。北京这甲欧洲汽车出口的27.5%的关税降到15%，而且双方还佫有争议无解决。葡萄酒甲高酒并无纳入降税范围，引起欧洲酒类业者不满。欧洲业者预测出口美国的价销会起3成，销量可能因为安尼会落1/4。Alors c'est assez simple, vous ajoutez 15% de tarifs, donc de droits de douane, auquel vous ajoutez 15% de variation du taux de change, c'est ce qu'on vit depuis le début d'année, entre l'euro et le dollar, ça veut dire à peu près 30% de variation de prix. 30% de variation de prix, c'est à environ 25% de perte de volume sur les exportations de l'Europe vers les États-Unis. mécanique。另外，协议佫包含能源甲科技这个长期合作的内容，包括欧盟会伫2028年前扩大对美国能源进口7500亿美金，佫承诺伫美国投资6000亿美金。欧盟还佫会购买至少400亿美金的美国人工智慧晶片，强化伊的运算中心建设。这份协议预定为9月初1开始实施。公司新闻陈伟仁编译。惠达公司执行长黄玲芬已经来到台湾，伊这回呢主要是要参台积电的高层的见面，讨论一寡新型晶片的合作计划。针对即卖外界讲，在美国想要用补助来换股权，黄玲芬是表示讲，想要买台积电股票的其实拢是巧巧人。也那这台积电呢，到底敢会因为股权和美国甲讨去，就甲这补助款甲摕回去咧？台积电目前是表示讲无要回应。惠达执行长黄玲芬今仔日早起向来台湾。
不过，即届敢若停留几啊点钟尔就会离开。外界拢真关注黄金芬即届来台湾主要的目的。We have a next generation architecture called Rubin, and Rubin is very advanced, and we have now taped out 6 brand new chips to TSMC. So all of these chips are now in TSMC's fab, and I came to thank all of their operations people for working so hard for me. 除了甲台积电讲新的晶片的合作，对最近美国政府传出要甲补助换做入股，黄金芬讲出伊的看法。I think TSMC is one of the greatest companies in the history of humanity. Anybody who wants to buy TSMC stock is a very smart person. 根据华尔街日报的报道，台积电高层最近初步讨论通过一项备案，川普政府若要求要摕到股权，无排除会退行美国政府晶片法案的补助款。对这个风声，台积电讲无要回应。入股的话，基本上它也可以当作是一个筹码，比方说他们就可以借此要求台积电现在建6座厂，未来可不可以建8座厂？不管是在这个技术的自主权，那么或者是在营运的一个独立性，那么其实都会遭到相关的一些干扰。黄金芬即届来台湾已经是今年的第3届，搁拄好是台湾核三停棒公投的前一天，外界嘛真关注伊对核能的看法。We need energy to move the world, and so this is a great new opportunity for Taiwan. I really do hope that every form of energy will be explored, and nuclear is an excellent option. 黄金芬即届来台湾，无坐夜市啊，嘛无带暝，这款飞来飞去的行程，带领飞达7月份市值超过4兆的美金，嘛因为安尼，伊来台湾的一举一动，拢引起外界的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丰原一间烘鸭店伫顶个月是发生食物中毒的案件，受害的民众初步估计是有350个人。今仔日民意代表是来开说明会，业者有出面来回答的，嘛强调会负责甲赔偿。要若是政府是讲即马专案的是移送法办，这赔偿若准无讲好势，就会介入来调解。业者一类回息的受害人出席排几排，关心家己的权益。7月底，台中市丰原区北面建金楼烘鸭店野炊食案事件，有53人食烘鸭了后，陆续出现胃肠无爽快，发烧这个镜头。其中48人就医，随后卫生局有检验，确定验到三门氏菌。民代22点开说明会表示，陆续有收到将近350人投诉受害。到场消费者讲要讨公道，业者强调会负责到底。食3片就去带4、5天的院啦，拢连食一滴水都无，食一项物件都无，安尼看业者你要安怎甲我赔？互我安尼偌痛苦的安排，然后允许请营养第3公关证，那请他负责。台中市食安处是讲，这间烘鸭店6月要发生食安问题，互人下令停业。7月换负责人重新开业，搁再违规。专案已经依照食安法移送台中地检署侦办，后续依照司法判决结果来规范。前案已经确实是违反了相关的法令，所以目前地检署也正在积极的侦办。我们会刑事优先，等到刑事的部分有了确切的判决之后。那另外才会回到行政的部分。业者委托了允阳保险公证人这边来先处理大家的申请案件。那大家把申请案件，如果说这跟业者没有办法妥处的时候，才会进到第2次申诉或者调解。烘鸭店的业者说明，赔偿会当分做各位烘鸭费用、医疗甲精神抚慰金、薪资损失等。消保官是讲，目前已经收到209个申诉案，属有民事求偿。若是受害民众甲业者讨论无共识，就会介入调解。记者采访报道。这阵仔呢，这国内卖者嘛有影是真欠工，连着银行调查呢是发现讲有将近70%的业者有这款的压力，譬如讲这工时伤长，也是讲假日轮班，甚至是薪水伤低，拢互人无愿意来做。目前缺工的主要原因，当然第一，年轻人求职的意向改变，再来少子化，还有餐饮业呢，普遍给大家工时比较长，而且假日还要轮班这样子的印象。同时呢，在薪资的部分比较不具有竞争力。餐饮业真的还蛮辛苦的，时间要拉很长，然后薪水有些可能就是在没有一个就是天花板很低了。那后来其实有接触到活动相关，发现其实时薪蛮高的。然后再就是因为我的个性很爱交朋友。
像这个景小姐呢，伊是对做这个餐饮业改图来做别项，主要就是因为这薪水的问题。人力银行是调查显示讲，这餐饮业呢平均一个月是领34800块，有将近90%是无到4万块的。要那目前这资料库是显示讲，还阁有13万笔的这个头路，还阁咧等人来印。9月初9，这运动部就要正式挂牌来成立啊！即嘛是有风声讲，奥运的金牌李勇是要来做部长。中华奥会主席林鸿德认为讲，这李勇呢是选手出身的，所以对训练甲比赛会加较了解。那真是来做部长，其实嘛袂歹。才拄去成都世运会回顾参会，行政院长邓永泰都互媒体问起修任运动部长，敢是李勇？9月9号，谢谢。邓院长指笑咧讲9月初9无正式也无好认，也毋过5、6月时，体育界传出，除了学者正于锁定选手出身个形象真好的选手为部长人选，包括李勇、郭兴顺、甲罗颜芬。随运动部9月初9就要揭牌，有媒体报道李勇会接任，也毋过李勇的经纪人表示无情无接到任何通知，不便回应。中华奥会主席林鸿德讲，官方无公布进程，拢属于传闻。那李勇出任会能带来新的气象，或许是一个新的气象啊，他就会对一些比较这个基层的这一些体育的这一些部分，因为他从那里出身，他会更清楚。扩展这个国际体育的外交，也是一个不错的想法。前体育署长张小喜认为，李勇的口才真好，真有想法，那会当伫这段时间好好学习，对运动部发展有帮助。其他领袖的选手也认为，运动员转战行政体系有指标意义。拼死拼活才好不容易也是拿到一个2面奥运金牌，这超级不容易，然后又是双打这样，所以用选手的角度出发的话，肯定会不太一样。如果是运动员出身啊，他们对于全民的这个运动的风气啊，具有影响的效果。那部长呢，他可能比较着重在精神上的领导，所以我想应该长官这样的安排，应该有他独到的地方。有2届奥运金牌公权，李勇继续为防护完整幕后人权争拳击，退役了后伫国体任教，参与公益活动，更加强调，毋是互每一个人拢正做选手，才是推广运动。这甲运动部要大力推展的全民体育是同款的。有学者讲，若有3位真袂歹处长协助，相信李勇会当将家己的工作做得真好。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关心这明年度中央政府的总预算，其中这国防预算呢是9495亿，这是创下历史新高的纪录，拢总是占咱 GDP 的3.32%。行政院长邓永泰是强调讲，这届呢是来参考着北约的标准，要向国际来展现咱台湾维护国家安全的决心。阿帕7直升机发射2.75寸的火箭弹，爆炸声音真响。陆军航特部日伫咧屏东仁寿山靶场做年度实弹射击训练，场面真壮观。行政议会通过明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其中国防预算创下历史新高，有到9495亿，估计占 GDP 的3.32%，年增率是22.9%。仿照北约的计算模式标准，具体向全世界也向国人展现我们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强调这届国防预算参考北约的标准，所以伫总预算支出，除了有国防部主管的军事投资1616亿，作业医持1990亿，人员医持2008亿，佮包括退役驻役官兵退休的给付1064亿，海巡支出295亿等等。特别预算的部分，采购新型战机399亿，海空战力提升计划293亿，也佮有预计编列的1176亿。加上非营业特种基金654亿，包含3个特别预算，一个就是海巡署的特别预算76亿，剩下的1100亿，这是国防部所编的特别预算，是有2个案子，一个就是国土安全韧性的特别预算，另外一个就是防卫韧性的特别预算。国防部说明讲，特别预算当中，1100亿分做2案来编，其中防卫韧性都是外界所讲的军购特别预算。8月初8已经送去行政院等咧审查，不过顶一日传出预算的规模会到7000亿，可能会分做7年来编。国防部不会讲，这也未定案。详细的编列情形，我必须等到行政院审定之后，我们在适当时机会对外界做个说明。
不过，各方医学者集中分析，摕到特别预算的武器采购甲研发，支出总计是3484亿。不过，作业医持敢若1990亿，伤病严重无病房，可能无法度确保摕到武器的装备，有合格人员来操作，甲有够的燃料，也有必要的保养甲医护。目前可以说是军购采购的高峰期，随着新式装备的导入之后，后续的这个零组件的采购也会增加，来确保国军的这个妥善率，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数据分析认为讲，国军目前军购的项目注重无病房的战略，会当用更较少的人发挥出更较大的防卫作战量能。后续要甲火药甲零件等保护条，嘛应该赶紧。记者综合报道。好在行政院通过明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这当中呢，并无甲军人待遇调整，也有警消退休条例甲放入去，这互在野是真不满。也那民进党团是表示讲，用这款方式替部分公务人员来加薪水，这已经牵涉到违宪啊。行政院已经确定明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不过关系立法院若被联手三读通过军人待遇条例、警消退休条例增加退休所得替代率，这两项当作是争议预算。行政院倒用台讲，爱等无违宪再发放，引起关心。军人还是没有加薪啦，想问一下有什么回应？国民党团表示强烈的谴责，批评行政院无对军人待遇条例提出复议。赖总统嘛已经公告，即马甲总统令当作废纸，呼吁中央爱三思。哪位嘛呛声讲，政府若无编预算，无排除是新会期的退回总预算案。国会已经通过的相关的法案，一个最基本的尊重都没有，而且这是得到广大民意的支持，并且深获回响。我们希望卓荣泰院长能够试着尊重全国的民意。如果国民党的委员他们坚持没有违宪，那么何不赶快让大法官能够顺利的组成新的宪法法庭，不要再延宕反对大法官的提名了。针对警消退休条例增加退休所得替代率，同款无放入预算，民进党团表示讲支持行政院提出释宪。目前政府以维持现有公告人员、现职人员的待遇做重点，不过经权会无接受。变成公务人员不信任的这样的态度下，难道大法官真的会认为这个是违宪的吗？我觉得院长本身也太过自信了，预算还是一样编列下去。全国公务人员协会前理事长李来伊嘛伫面册批评，呼吁政府要停止对杀退休的老人，希望9月立法院开议，会当通过停止当年递减退休所得的法案。另外，哪位徐卡新强调讲，新会期会阁讨论来照顾军公教。记者综合报道。好，一边是提关国防论胜，也毋过另外一边所来出现国安的问题，这是空军退伍的飞官苏俊廷，伊毋但是互中国甲吸收去，而且阁找后辈，甲咱这因应中国战机的方案提起互中国。这当中甚至包括着战场运用，也阁有等等的机密资料。即马最高法院是照国安法，甲苏俊廷判刑2冬2个月。由咱国中科院开发的超音速反舰飞弹雄风3型，防号做是航艦杀手。除了目前有的蓝射型、绿射型，第一个个军事部长也公开讲 ，IDF 建国号嘛有挂载雄3，那像就是空军透过雄子专案研发的空射型。不过台中高分检伫今年初查到一个50岁退役的少校飞行官苏俊廷，2008年退伍了后，去由中国政治人员吸收，协助收集国军的机密，甚至是2021年。佮招因学弟，也就是迄当阵空军战术中心的柯登成，要求提供中国军机扰乱台湾应用措施等等的资料交予中国，而且有予伊钱，其中就包括战机挂载雄3飞弹作战的运用。是不是会造成立即的影响？我个人会认为这个其实还是要看今天它这个飞弹它泄露了相关的是什么样的数据，可是它在空射型的这个雄3飞弹是不是有什么样的一个改进跟变化？这一点其实还是后续我们要再观察，那甚至是我们已经知道已经有一些资料外泄，那我们是不是在一些部署跟使用，甚至是在性能上面可以有一些新的调整？目前最高法院以违反国安法既遂的部分，判苏俊廷2年2个月定刑，而且通知检方启动防止伊脱逃。也那现役的飞官柯登成，因为涉密毋过无通费，以违反国安法违背职务涉密罪。互台中地方法院判有期徒刑7年4个月，剃掉公权5年，阁会当上诉。国军内部的管控
那内部的行政调查，那还有里面有没有相关的管理跟行政的疏失，那也都是必须要检讨的。因为在过去这几年来，不管是陆海空军都有相关的泄密事件发生，那也有许多民众也好，甚至是一些相关的学者都认为量刑过轻。那这个部分，我想未来也是我们立法院必须要检讨的方向。今年3月，这个事件红公开的时阵，国防部第一时间强调讲，专案及时查明，嘛讲少数的官兵违法反背国家，一定会去予民众配谈配暖。记者综合报道。对明年开始，这一档收入的62万6以下，也是讲一口罩4个人，这收入是伫164万1以下，甚至还佫有3代人带做伙，这总收入是212万4以下呢，是拢会当免来纳这个综合所得税。另外，基本生活费的这个部分是会调悬3000块，也若长照的特别扣除额是调悬到18万。为了减轻民众负担，行政院长杜永泰宣布政府会推出减税政策。明年开始，税厝的青年年所得伫咧62万6千块以下，4口罩的家庭年所得164万1千块以下，还佫有3代人带做伙，年所得212万4千块以下，拢唔免纳综合所得税。另外，明年开始，综合所得税的申报，个人基本的生活费嘛会调悬3000块。那以一家伙4个人来计算，4个人会当扣除12000块，照所得税扣税等级来看，会当省600至4800不等。只有一直扣除，一直在增加，那表示你的薪水其实一直在原地。我们每年还是会觉得，怎么永远快找不起。刚出社会的时候的我可能会比较有感，平常没有那个习惯去 check 说我到底有扣多少，所以其实不太有感觉。根据行政院主计总处顶一日公布2024年家庭收支调查，每一个人会当支配所得中位数是35万5617块，上算的2025年每一个人的基本生活费差不多21万3000块，比前一年多增加3000块，差不多会有超过200万户受惠。上班族来说，如果考量到物价啊，或者生活啊，还有每年通膨持续的增加，其实上班族真的还蛮无感。若减税减负担，长照扣除额经过修法了后，嘛为12万调悬到18万，上紧明年5月报税的时阵就会当下用。对一个长照家庭来讲的话，当然他的一年的开销绝对不只是18万块钱呐，但是政府了从12万调到18万，其实也不无小补啦。政府希望明年透过实施减税政策，会当增加民众通好支配的所得。不过，主计总处顶一日才公布7月份物价变动，食外口的费用起3.48%，厝租起2.33%。减税敢会当互民众真正感受会到，恐惊每一个人的看法无同款。记者综合报道。9月2日开始，这高铁要来实行冷静车厢的新制度。若阵这车厢内底呢，乘客伤过头吵，无配合这个考卷，所以高铁呢是会当拒绝家己载。另外呢，有立委是来建议咱会当参考着国外的制度，这乘客若阵伤过吵，会使甲开罚单。坐交通运输，常常会有民众反映讲车厢内伤吵，有人大声讲电话，有人耍手机啊、看影片，声音常常拢会放出来。一寡想要休困的人，拢无法度休困。针对9月2日开始，高铁要实行的冷静车厢新制度，若是伤吵唔配合的乘客，高铁会当拒绝家己载。所有的旅客在车厢内不能使用行动电话，你如果要使用行动电话，必须到列车的玄关。如果屡劝不听或者违规，可能按照运送这个契约啊，可能会遭受到拒载。已经今天正式公告对于我们在中南部的立委，我们应该率先支持肯定这种做法，而且要以身作则。为着来台北立法院开会，不是爱坐高铁的中南部立委，拢支持高铁的做法。因表示，国外像英国、日本、新加坡，拢有针对大众运输乘客伫车厢内大声讲电话、放影片，这个行为开罚单，认为台湾会当参考。看到高铁的这个服务人进行这一个要求，但是也未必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对应对方也有所不从的时候，确实就需要到入法的阶段。想要有好的坐车环境，除了伫法律顶悬增加规范，立委嘛认为代替捷运，未来嘛爱比较高铁，同款安尼做，嘛呼吁民众共同配合。提升文化素养，建立守规矩、有礼貌的坐车文化。记者陈心彤、林旭凯台北报道。
既然有推出来机杯，这就是互人免费会当借循环杯仔来减少粪扫。也毋过审计小组发现讲，部分店家呢到今拢无借杯仔的记录，而且有的循环杯互人借去了后，煞拢无摕来还。县政府表示讲，这循环杯是互人一个方便，会来加强宣导借甲还的规则。来到罗东林业文化园区，服务中心内底会当看到借用来机杯的所在，只要摕手机就会当来借。必须要再来扫这个 QR code 才能做借阅的动作。只要用手机扫 QR code， 就会当随来借循环杯，达到减用塑胶的效果。目前宜兰县推出来机杯、循环杯借用的服务，已经有甲24个单位甲店头合作。经过审计师的调查，有部分的店头到今拢无人来借用，而且有部分的民众杯仔借回去了后，真久拢无还。所以这样子可以减少那个就是垃圾的产生。这样，如果没有的话，我觉得还是会啦，因为反正纸杯真的蛮浪费的。实际访问民众大部分拢认为循环杯借用的政策拢真认同，不过借用的比率无悬。经过官府的分析，是因为要借甲还的过程对民众来讲并无真利便，有人会烦恼讲用别人用过的杯仔无够卫生，所以感觉借循环杯有疑虑。因为商圈的部分其实是一个我们可以持续在推的，那另外一个就是封闭式的这个场域。官府讲循环杯免费借用的政策，是要让民众袂记咧家己炸杯仔的时阵替代的方案，也是鼓励民众会当尽量家己炸杯仔，来减少使用塑胶。若循环杯使用了后，店头拢会洗清气，卫生无问题。后续嘛会加强政策的宣导，目前嘛已经定出相关借甲还的规定，避免有人借了后无还的问题。记者综合报道。逐当的5月到10月这当中呢，是石龟生卵的季节。根据这统计，今年到7月底是记录到96只石龟母来生卵，而且今年这生产地是有加一笪，也就是东沙岛。推算这石龟母的数量是有机会会当打破去年156只的记录。屏东垦丁大馆的海沙堡顶馆，一只海龟囝刷刷对卵巢爬出来，准备要爬登去大海。垦丁这间饭店已经连续2年，拢固定海龟来生卵。逐年若到生产期，业者就会加强巡视，注意看是毋是有海龟上花爬过分者，卖菜镜头来即时监控保护卵巢。今年嘛是垦丁这大生产地头摆完整记录到海龟囝孵出来过程。5到8月份期间，那是海龟上岸产卵跟孵化的高峰期，也会在夜间的灯光照射的时间给缩短，以及照射角度的调整，那我们来打造一个可能是降低人为光害的一个环境。除了垦丁以外，小琉球、红头树、东山、望安、南山、太平岛拢是热海龟的生产地。今年到7月底，拢总记录到96只热海龟来生卵，已经破去年同期89只的记录。其中新增加的东山，毋但是生产地，因为附近海域的海草资源丰富，已经成做海龟找食好所在。海保署表示，透过信号器的追踪，因发现有一只海龟顶年才去望安生卵，去东山找食了后，今年又过去望安生卵。因为那边的海草生态很丰富，所以让它们补充能量更快，从原本大概3到4年的繁殖周期缩短到2到3年，这样对族群的数量提升以及稳定是一个很好的现象。海保署强调，2024年拢总有156只生卵的热海龟，已经是近年来新纪录。今年各加一大东山生产地，有机会会当将数字再提悬。记者柯家祖、柯超勇、高雄场报道。另外，伫新竹市高峰里呢，坐当前就开始出现大量的琉璃狗遐，即嘛是愈探愈侪啊。当地民众是指出讲，这市政府呢防治的效果是真有限。逐当只要这天气好，这琉璃遐就会大量来生炭，所以大家就斗想办法来解决问题。北部掀开，下骹全部拢是狗遐，互人看甲头规身躯上起来。若草埔内底有，就连路边的电火条仔顶悬，嘛拢爬满琉璃狗遐。当地民众讲，这几档狗遐探症的状况是愈来愈严重，已经困扰当地人真侪年，望市府来斗想办法。像我电胶涂骹拢有啊，迄偌济，逐工我就掠，一工掠2、3只。无爱消毒较少的，就较袂一直生炭啊，就较袂安尼啊。你有讲市府应该来改管哦。对啊，他用药安全专业度不够。会不会造成更大的危害就不晓得，所以我应该是由政府方面这些专家用药的专家出来帮我们处理这个问题。
市府指出，这种琉璃狗遐主要是出现伫海拔500公尺以下点拿果子园这个所在。目前相关单位除了会针对琉璃遐荒地提出计划以外，来甲环境部、农业部讨论荒地的方式。近期也会与农业部还有环境部共商一些相关的对策，包含耳机的使用，还有一些环境用药的一些剂量的调整。那也提醒民众们要去注重居家环境，常常修剪树木，注意环境清洁，以杜绝蚂蚁一个滋生的一个管道。另外，市府也呼吁民众千万唔通家己使用蚊仔水，这唔那无法度完全消灭琉璃虾，等待甲琉璃虾愈灌愈远，范围愈扩愈大。市府建议民众会使到里长办公室提药剂，登去厝内用专门的药啊，再当达成有效的防治效果。记者杜文和新店报道。伫咧南投八卦山顶的村民市集呢，最近逐礼拜拢有摆摊啊，来卖一寡在地果子，也是讲姜黄粉甲茶等等的在地农产品。主要呢，就是要来摕来照顾遮社区内底的四大家囡仔。现场会当看到金蕉、火龙果、食的水果，嘛有经过加工的旺来皮、清洁剂、茶米食的产品。南投县南投市红山社区甲大埤红米顶高的社区，参与社区产业行销计划，连续几年的礼拜日，拢伫八卦山顶的村民市集摆摊。那行销在地农产品，赚的钱嘛会摕来照顾社区关怀据点的时代，甲投资囡仔的课后照顾。产业就是咱卖年景瓜，甲迄个年景蜜。做这个产业以后吼，阮原来伫一工的社区的据点咯，做到3工。南投市社区产业行销计划已经推出真侪年，嘛渐渐看到效果。亲像大埤社区的关怀据点，提供时代来上在的运动甲食中昼顿，原本是一礼拜1工，即马因为有钱啊，一礼拜增加到3工。另外，红山社区产业行销的收入，原本无到1%，即马已经达到15%。本地来遮摆摊拢总有3、5个社区，即马摆到10个社区，即嘛是种成长。本地社区吼，拢是透过计划经费，咱若来遮摆摊吼，咱有家己有经费，就会当养活我们自己的社区。南投市红山社区表示，希望有一天唔免靠政府，社区家己趁钱，嘛会当将社区经营了真好。也那这礼拜日8月24日的市集，是今年产业行销计划当中的上尾一场。当地社区拢欢迎民众趁假日去市集去交关。记者辛怡南投报道。全国上大的出兵比赛，即马伫屏东潮州起果是请超过1500个选手来参加，其中顶个月伫咧韩国亚洲杯锦标赛摕到11块金牌的选手，这回嘛有来参加。选手拼命向前冲，速度紧甲目一个年就过去。这是伫屏东潮州举办的全国出兵锦标赛，8月20起果比到24，连续5天。除了各县市的选手到位，连顶个月伫韩国亚洲杯锦标赛摕到11块金牌的屏东选手，嘛拢有参加这项比赛。因为这场锦标赛的成绩会影响到积分，选手拢表示会全力以赴。那时候的表现其实没有到很满意，自己的状态没有到调整到非常好。早上比1000公尺争先赛，然后下午比1万公尺淘汰赛。我跟教练最后决定的战术就是剩下3圈就冲出去，那用体力跟他们拼。你在全国赛事有获得积分的话，你才能参加下一场国手选拔，所以每一场全国赛都蛮重要。这摆比赛组别真完整，对细汉囡仔到大学生拢会当报名。总共有642个单位，1535名选手参加。若有机会看到小朋友比赛的模样，阁有世界级选手做伙加场，现场对全国来的选手甲家长拢会使挖近体会标速的感受。有李梦竹黄义玲都拿到金牌，都是很优秀。然后这次在大陆举办的世界运动会。也郭立阳拿到了银牌，有这个场地以后，在推广人员上面就有更长足的进步。屏东县因过就咧培养出兵的选手，伫顶个月底比赛亚洲杯，屏东选手就替台湾摕到11块金牌、8块银牌、2块铜牌，表现真正赞。赛事经理嘛讲，潮州这个赛场是有符合国际标准，是亚洲唯一的，希望优良的设备，互更较侪选手磨练，继续为台湾争光。记者柯炳哲，屏东报道。
世界潮流界来关心的是，这5档办一届的阿姆斯特丹航海节已经起过啊，有来自20外国超过800只的航船来到荷兰。那今年拄啊好，嘛是建成750档，嘛是这航海节50周年。顶一届呢是因为这新冠疫情来取消去，所以这回活动是办甲热烈滚滚。几落百台的航船做伙伫个荷兰的阿姆斯特丹港，看起来真壮观。2025年阿姆斯特丹航海节20进行，总共办5天，有20外个国家超过800华台航船最近来参加。当地民众讲，唔捌看过遮尼侪台。I've lived here for 10 years actually, and I've never seen this parade before, and it's greatly surprising to me that there has been all of this for the last years, and I have never seen it before. 航海节是为了要庆祝阿姆斯特丹建成750周年，自1975年开始办，5年办一遍的大型国际活动。到即嘛已经办过50周年，顶一届2020年因为新冠疫情无办，所以这边是让10年了后才办。Here for the first time in 10 years, indeed, because the last edition was cancelled due to COVID. And we do realize that we have to connect with a whole new audience, a whole new generation who doesn't have any idea what sail is. 主办单位估计今年的活动会吸引230到250万的游客。这几天游客人去哩这寡老航船参观，也让参加海边的音乐会，一个各种欢迎活动。公司新闻陈伟玲、吴其昌编辑。国际自然保护联盟是确认公布，咱所知影的这长颔鹿，也就是麒麟鹿咧，是拢总有4种。斟酌甲看，其实这体型也是讲头壳骨拢无啥共款。研究人员是表示讲，甲这品种混合好势，安尼才通有效来保护这个物种。麒麟鹿红牛是这个世界上上特别、上防介意的动物之一。久长以来，大家拢一直认为因是同一个物种。以前徛甲北讲过，地球上其实有4种长颔鹿的讲法。国际自然保护联盟甲无共长颔鹿的头骨摕来比较因的大细甲头型了后，正是甲这种世界上上路的食灵动物分做4个物种。Some of the most substantial evidence on the morphology side, a paper looking at variation in cranial morphology, so skull shape. There's measurable differences in skull shape across the different species. Some of which is even visible through the naked eye. 这4个物种分别是北方麒麟鹿、南方麒麟鹿、芒文麒麟鹿甲马赛麒麟鹿。在科学上，物种的分别并不是按外表亲像来判断，是要看基因的差异、关系隔离甲演化历程。就是讲，生做亲像无代表是同一个物种。When you lump giraffe together as one species, it sort of muddies the narrative and the particular threats and opportunities that each giraffe species might face. 以早麒麟鹿红认为是单一物种的时阵，互归类伫个游归顶级。虽然部分亚种的数量有增加的趋势，即马麒麟鹿正是分做4个物种。国际自然保护联盟一定评估这款物种甲亚种受威胁的程度，希望用这的新资讯会当好好保护这款特别的动物。公视新闻吴文玲编译。伫香港有真侪店会来饲猫仔做店长，请一寡爱猫仔的人来甲交关。即马为着要互更较侪人会当来关心猫仔的福利，有团体是伫网络来办投票，来选出上届穿的猫仔店长。香港民众小珍翕相的这只猫仔，才拄啊经过网络投票，赢得最佳店猫的冠军。店猫文化是香港独有的记录景象，真侪店家，尤其是大货店也是传统米店，拢会饲猫仔，各将因当作店长。猫仔店长除了会顾店，也为店内带来活力嘅人气。经过民众拢会忍不住望因的頭。你覺得即係好超咁樣咯個感覺。係啊，即係你見到佢就會好舒服，又唔會話覺得，即係總之一見到佢就即係好似個心好融化，真係好治愈啊！好想同佢相處。個樣好可愛啦，有時見到佢真係瞓喺度個肚腩又得意，摸佢又會有時有反應啦，叫佢又好開心望住你啦。這隻叫小樂嘅貓仔，逐日攏佇自家的大貨店巡邏，雖然只有一回無得獎，也是吸引大批市場的迷眾。頭家講一開始會飼伊，是因為大貨店內較會有蟲甲鳥鼠，遮個大貨攏是名貴的水產食品，所以趕走遮個不速之客，就是小樂逐日的工課。透過呢個活動咧，帶出所有嘅貓咧都值得被愛、被尊重同被關懷。咁好似見到好多貓店長喺個鋪頭裏邊好可愛咁樣，但係咧依然咧係好多嘅貓咧喺鋪頭裏邊都並當作一個工具咁去使用，可能係一個招財貓嘅角色啦，甚至乎係一個捉老鼠、防老鼠嘅一個工具。
这只叫做九级的七岁点鸟，有家己的社群平台，买奖的人数超過38000人，而且也是2023年的冠軍點鳥。即係坦白講，生意唔係因為即係左 B 然後多或者少嘅，即係唔關事嘅，係啦。咁係多咗人去即係關注左 B，係啦。咁但係佢對社區即係我哋附近街坊咧，好多人都會即係中意過嚟同佢傾下偈啊，或者有時就幫手過嚟睇住佢，因為驚佢出馬路或者驚佢行得太遠，係啦。咁所以我哋即係同附近嘅商鋪啊同街坊都即係幫我哋聯繫到個感情。另外，也有愛客王來曉啊的水果店點鳥，加第4名的手機維修店點鳥。主辦單位講，雖然票選過程無真正式，單純是娛樂用的，也毋過也激發更較濟人對鳥仔的關愛。公司新聞新都袂變弱。今日下晡晡的天氣到底是如何呢？天氣報你知，帶大家做回來了解。北部地區30度到37度，中部地區是30度到35度，南部地區30度到35度，南部地區是29度到33度。外島地區28度到32度。一個未來3天的氣象。以上就是這則中島新聞，感謝你的收看。下禮拜同一個時間，咱再相會。